前天从上海出差3天回来以后啊，昨天开始又一个人在搞装修，今天下午还是在搞，一个人在贴瓷砖。现在晚上啊有空给人家修一台30的 PLC，就是口边程序控制器，工业机器上用的。现在的问题是 YS 没有输出，无 UT 第四路，输入指令，然后没有输出的指令，是 YS 没有任何的指令，那说明是 YS 的继电器部分有问题。一般情况下都是继电器坏了，首先把这个撬开，壳子它没有螺丝的，四旧撬开，上面一个是主板，中间这个是继电器部分，光耳跟继电器驱动部分。最下面的盒子里面的是电源部分、供电部分、控制部分的供电部分，控制给 CPU 什么的继电器供电的。现在把这个已经拆下来了，但是发现这个脚不配，下面的是我买的，上面黑色的就是这个上拆下的。这个脚我买的是4个脚是一条直线的，它这个上的脚是三个脚是一个人线，还有2个脚是横过来的，所以没有办法直接代换。电压是24伏的，但是没办法直接替换上去。现在只能是重新买这个继电器才能代换上去。